你在录吗？录影啊。对，我们今天现在来到新竹关西有名的马武都，然后我后来还知道，我们第一次来马武知道都探索森林。哦，对，探索森林，对，要加探索森林，因为马武都这个名词不是只有它的空气它这个真的很棒，你知道吗？而且，你看，妈妈那边，对，哦，超棒的。然后呢，今天气候又好，整个就是因为今天来算人不少，所以第一停车场都停满了，只能停到上面。对，第二停车只能停到上面的第二停车场。要不然等下看会然后，森林分多金之旅，森林呼吸。而且我后来看它上面的简介，它有很多点可以去哦。对啊。然后还有马武都瀑布啦，有什么蜜蜂，还有蜜蜂生态区哦，可以去看蜜蜂。虹桥瀑布，什么杨梅阿公、杨梅阿嬷的什么建龙沙堡，也有生态孤园哦，元气谷很多哦。所以呢，它有烤肉区，它也有烤肉区它这个，所以它这个简介其实要看，有很多东西，其实它不是只有游客中心那里。还有英国温室的优雅艺术花园生活，给他多走走看看，反正我们不赶时间，就很悠闲。哦，我觉得这里的空气我太喜欢了，然后绿油油的看，对眼睛也很好。万丈也是这样，不是森林这样，枫叶，要去厕所吗？不用，我等要走的时候再尿就好。那我们试一下。我们要停的话要10点，因为到时候可能就10点。出去是比较慢。刚刚这边没有位置。我们是好久没错，我们在那里停了好久，还到处给我找那个地方。那你帮我去哪？对啦，在这边拍啊。吃的东西回来。这边拍，好不好看？好，我们要往哪边走？应该都可以了，都可以了。都有风。往哪边滑一边？看那个地图就知道。我有想拍。然后你要拍你就拍啊。走，对，踩过去那边平的地方。所以还好有带登山杖，不然这个还好我还穿这个。你要照我是吗？我刚偷拍你们两个的背影，我把照片都放上去了。大点一等，海地给你看，应该是去看那个。爽啊！你慢慢走，不要急。休息一下，好，喘就休息，喘就。去台南去的。你看，结果变稻田，它根本没有采玉季呀，根本没有。还好我本来想去，还好没有去。下太多了。喝点明罐。香气。
下一下。不会很远啦，他说咱起来都看到啊。也行平的啦，不是没有爬坡啦。对啊，草岭那边，他们上河坡、河梯、上去。刚好走。好棒哦！你看，好，好，你玩啊，你玩。你玩水不是你可以。好棒哦！
好，换妈妈。换妈妈。换妈妈。老公自己也拍。吃完口水。妈，那个给我拿，不然怎么玩水？